钙的话，在我们整个身体里面有两个大的作用，除了骨质以外，一个就是稳定神经的作用，让我们所有东西都比较稳定；第二个就是帮助肌肉的收缩。那包含像是我们为什么会心悸？因为假设心脏的神经不稳定，让你一直跳、一直跳、一直跳，更严重一点，所以这件事情甚至会致命的。啊！天哪！你有中这个？我心里也觉得有点怕。我中好。其实樱花虾它的钙质含量非常多，100公克就有2850毫克的钙质，它整个香气是出来的，超好吃，口感超好。上你的节目除了健康以外，还怎么做菜？蒜头是最后加，其实你是最建议的，因为你这样可以吃到大蒜里面的营养素，就是植化素的成分。那我们跟大家教两个穴道，第一个是我们讲的脚底的涌泉穴，那另外一个穴道就是说，像有些人常常容易抽筋，或者是说他常常在运动，常常会脚酸痛，我们这边小腿旁边有个阳陵泉，是我们很常用的穴道。欢迎收看《健康零距离》，李玉伯利做会健康假巴黎，要加诶，要吃到巴黎，我们的牙齿要很稳固，身体要勇敢嘛。那最重要就是钙，你今天补钙了吗？阿公阿妈，你补钙了吗？钙好重要哦，但是其实补钙不是只有年纪大的长辈才需要，好多人都需要。缺钙的话，不只是骨质疏松而已，有可能你从头到脚都有可能会被侵略。缺钙会有什么样的危机？那很多人说我每天就一杯牛奶啊，我应该补得很够了，有这么简单吗？代志参像戆人想的这么简单吗？好，现在呢，国人们就大家的饮食生活改变了，但是其实我们真的有很简单的方法可以补钙哦，不是喝牛奶这么简单而已啦。等一下呢，我们这个补钙代表女神就要来告诉你了。那今天要教大家如何存骨本补充钙质，先来欢迎的我们的补钙女神代表崔佩仪。大家好，要拥有快乐的人生，一定要补好钙质的保养。我们看佩仪姐就知道，这每次看到都容光焕发啊，看到她就是哇，这个唇红齿白的，看了就舒服。这钙一定很会补，等一下我们要了解她的秘诀哦。再来呢，要怎么吃才是聪明吃？营养师很重要。我们欢迎林立成。大家好，我是立成营养师。那吃对食物呢，才能有效补钙哦。今天赶快来跟我学吧。你要吃对，而且不要道听途说，分量也要抓准，不然的话我们就会造成加医科医生的困扰。我们欢迎苦主代表洪伟杰大师。哎，大家好，别轻忽少钙的重要性，当心贵州海聊聊哦。我们这个从内而外的补起来的话，应该就没有这种困扰了。所以我们要找我们中医界的女神，我们的陈小萱。大家好，跟着我一起按摩穴道，保养你的筋骨。我们女神就是有气质，其实补钙也可以很有气质的啦。那不过呢，我们就问问最有气质的这个佩仪姐，你怎么补钙的？其实我自己也不知道我缺不缺钙。哎，对啊，你有缺钙吗？看起来超级没有。胖胖的，所以看见不是这么说。没有，我50岁的时候，其实有到医院去检查过骨密度，就检查出来说，医生说我的骨密度是很 OK。我那时候就觉得我好像中乐透，觉得很开心。其实为什么我会那么在乎我的钙好不好？因为我妈妈从年轻的时候为了抚养我很辛苦的，然后她腰椎也很不好，然后到了70几岁，因为她长期都没有补钙。他只要摔一下，他的胯骨就断。那个时候，对，装人工关节花了16万，不打紧，他好久，他们还要都去做复健，因为那个关节要跟肉要粘在一起，你要舒服嘛。对，所以他就不爱走路，然后他的消化就不好。妈妈有的时候老一点的时候，他连脚都不愿意抬起来，一绊啊，一摔以后，这个胳膊就裂开，胳膊也断。有一次睡觉的时候，在床上翻下来哦，断了3根肋骨。我说妈妈，你怎么就是弹簧床就不是这么高嘛？就这样摔下来，他老人家就可以断掉，然后断掉要在医院，然后之后呢，有一个那个医生有跟他介绍说打一种进口的钙，从肚子打1针18000。可是好贵哦，我要补钙，最后要抢救，怎么样花那么多钱？可是问题是，再多钱我愿意让我妈妈健康，可是来不及，因为她的年轻没有补，然后就是空的。
所以后来我就开始告诉我自己，我从四十几岁那个时候，因为我先生在美国，他就会带那个钙片回来，可是那个钙是这么，美国的是这么大一颗，我都拿一个那个切的把它切一半后吃，可是我总觉得我是在吃药，因为吞很难吞，如果有自然的东西当然想吃自然的、啊、对，后来我就开始又听说喝牛奶，可是问题我这个人是三天喝牛奶两天拉掉，其实根本有补跟没补差不多。好，其实佩姐算是很有概念了，然后从四十几岁开始觉得要保养，因为看到的是长辈的案例，那我们都知道长辈比较有骨质疏松的问题啦，可是我们今天跟大家讲，哎，你不要以为你中壮年你年轻你就可以不管，哎，这个新闻好可怕，三十岁的女生只是滑一跤而已就骨折了，三十岁好年轻哎，洪医师，这是个案吧？对，是吗？因为现在大家普遍都有一个状况，因为现在大家很在意体重，大家都希望瘦瘦瘦瘦，减肥漂亮啊，所以变成日常营养摄取不均衡。那而且就是，其实对于骨松来讲，两个因素是最重要的因素，第一个就是年纪，年纪大最容易骨质疏松，第二件事情是体重。那体重胖比较容易骨质疏松还是瘦比较？瘦比较容易。耶、yeah, 我bingo 哥。所以给大家一个简单的自我计算方法。如果当你体重大于年纪的时候是比较安全的。体重大于年纪的时候你是骨松的低风险族群。如果你体重加二十还比年纪小，那就高风险的。所以举例来说，四十公斤的人，如果假设现在七十岁，四十公斤加了二十变六十嘛，还比七十岁还小，那就是60%的几率会有骨质疏松症。所以太瘦的人很容易有骨质疏松，像我们现在很多年轻人的部分，因为不断的控制体重啦，那饮食一直不断的去节约节约再节约，所以这种情况之下骨质的状况就会变得很差，那又不运动又变得比较少，所以这种情况像佩仪姐讲的一跌倒，那甚至轻轻一挠，然后一扭到，哎，这时候骨头就断掉了。对啊，三十岁的人就骨折，然后还发现三十岁的人就跟骨质疏松。刚刚你说到运动，我看现在的全民运动根本就是已经缺钙了，是不是？陈营养师。对，因为其实以这个2013年到2016年的这个国民营养调查，就有发现，其实国人大概90%都缺钙。对，那其实呢，我们的卫福部啊，其实建议我们一整天每天的钙建议摄取量要1000毫克。那当然不同年龄层会有多少，会有不同的这个落差啦。但是以这个19到64岁这成年人的阶段调查起来，目前钙的摄取量大概只有500到600，所以在这个建议摄取量大概只占了一半而已。那再来就是呢，摄取的不够，那再加上可能又喜欢吃加工制品啊，口味又很重啊，或者是浓茶、咖啡，这些都会加速钙的流失。所以就很容易造成体内是缺钙。对啊，喝茶跟咖啡也不行。浓茶跟咖啡因，咖啡因如果过量啊，就是其实我们会建议一天的咖啡因是最好在300毫克以下。咖啡以外，就是吃太咸是流失特别容易的一个原因。所以我们现在大家普遍钙不够以外都吃太咸啊。那如果我每天就是要一杯手摇饮，我也有可能高风险缺钙咯。如果是咖啡因的话，一般来讲那种一般的茶类像是绿茶类的很难到咖啡因过量，通常是咖啡那比较高咖啡因的2到3杯以上才比较有可能。所以我一天要喝2杯。那一般来讲，如果以我们的那种拿铁类的，一杯可能就在100毫克左右而已，所以大概就是2到3杯左右才会超过营养师所说的300毫克的一个量。一整天。比较担心的就是浓缩黑咖啡这种，它咖啡因含量就很高。那中医也会在乎这个人体缺不缺钙吗？钙感觉是比较西方的东西。其实因为在中医里面，我们其实有些临床的患者他来调身体的时候，你会从一些症状去发现他可能有一些缺钙，包括譬如说他可能会有一些睡眠的问题。那其实在中医里面，我们有一些药材其实它就是跟补钙是有相关的，像有些人他晚上睡觉容易有一些抽筋，或者是有些人他来调理睡眠的时候，他会发现说他晚上会有一些身体晃动的状况，或者是说像他有些人甚至有些女生她情绪会很不稳，类似这些状况，或者金钱症候群很严重，其实它这跟钙也会有一些关系。
哦，有啦，这个黄医师帮我们整理了一下，就是到底缺钙会引发什么样的问题哦，帮我们来说明一下好了。那大家知道钙都是跟骨质有关嘛，所以它不只是骨质，钙的话在我们整个身体里面有两个大的作用，除了骨质以外，一个就是稳定神经的作用，让我们所有东西都比较稳定，第二个就是帮助肌肉的收缩，所以这两件事情当缺钙的时候都会影响到。那包含像是我们为什么会心悸，因为假设心脏的神经不稳定，让你一直跳一直跳一直跳，你就觉得心悸了，更严重一点会严重的心律不整，所以这件事情甚至会致命的。那因为神经不稳定，所以你会神志有时候会有一些混乱，甚至要睡觉的时候怎么睡，哎，精神好好啊，因为你的神经一直不稳定，一直在思绪万千，在晚上的时候开始想明天的名牌之类的，就根本都睡不着的一个状况。那因为不稳定，所以就一直觉得膀胱有尿的感觉，你就一直频尿，一直想尿，一直想尿。那我们因为钙的话会让我们肌肉有力气，所以失去了钙或钙不够的时候，你会觉得软趴趴的，好像全身提不起劲，想要动作也无法动作，甚至严重一点，因为神经不稳定就一直抽筋，轻轻碰一下就会开始抽筋的现象。那也会让我们眼睛调节焦距的时候效果变得不好，就会有一些模糊不清了。啊，天哪，你有中这个，我心里也觉得有点怕。我中好几条，尤其是像频尿，我一直想说我可能是因为医生说要多喝水代谢比较好，然后还有肚子大，这边那个油比较多，可能把我膀胱压，所以我常常会上厕所，所以我就觉得说可能是要去看医生的。还有一点是，比方说我前一阵子我跟朋友去乌来哈，看到有一个瀑布分多，然后跟这个同学我就说，哎，我要带你去乌来。可是那个是什么什么？我怎么想？那真的我就觉得好可怕。然后我等到十分钟以后，突然内洞这两个字跑出来，因为我一直想什么瀑布什么瀑布，内洞里面有一个瀑布。可是我明明这么熟悉的东西，我就不记不得。我就说我是不是脑部有问题？我是不是痴呆了？我就好担心。原来这个跟钙都有关系。这个是缺钙的原因。我们钙质的部分让我们神经稳定以外，当然如果太忙睡眠不好，这会变一个恶性循环。那我现在就很想知道我自己到底有没有缺钙啦，我们来做个小测验好了，我们两个现在再来看一下，因为你现在有在关注太多了。我自己是觉得说在怀孕的时候我特别的注重在补钙，但是生完之后我好像就有点落掉了，我现在有一点担心，因为我好像也常有脑雾的形那个状况，我以为是一孕傻三年。你这么精明能干，现在看起来好像不是一孕傻三年呢。来，你可能缺钙了吗？我们现在来跟着一起来做看看哦。来，你可能缺钙的话会容易暴怒抓狂。check， 我有。啊，再来，抽筋有时候会有一点呢。啊，是多频繁？是不是要等一下问一下医生？是不是要很频繁？再来，容易焦躁，然后忧郁。血压偏高，心情起伏剧烈，睡眠品质差，指甲容易断，变矮，驼背，腰酸，牙齿问题多。我好像几乎每一个都有中，还有肩颈酸痛，这个跟钙有什么关系？这不就是压力大？对呀，我真的没有运动。我们要中几项才叫做缺钙啊？这个立春营养师，因为其实你会发现，它前面几项都是跟情绪的稳定有关，所以要中几项才算是有中？应该是说三项以上，现在医学上没有特别针对说。它其实不是一个制式的，像什么失智症的表格啊，那目前在医学上没有特别说针对于缺钙要缺几项的一个这个才叫做缺钙，目前是没有啦。但是你会发现，如果你前面这几项，大概十项里面你有一半以上都有这样的问题，基本上就是有缺钙的，比率就很高了。我好像原来我是缺钙，不是脾气变差这样子。不同年龄层的人对钙的需求是不一样的吧？不一样，不一样，应该不一样吧？不一样，年纪越大是越缺钙吧？七岁以下的小孩，其实基本上他的钙一整天钙的建议摄取量是600毫克。那七岁以下的孩子，其实基本上也比较不会缺钙，因为他可能配方奶啊，或者是家长也会特别提醒小孩，所以早晚一杯奶，所以比较容易达到所谓的600毫克。那七岁到九岁的孩子，他大概就要800，所以随着年龄层越高。甚至到了这个13到18岁的孩子，就是成长发育中的孩子，他要到1200毫克才会足够。哦，有点多，所以我要狂吃钙片，就是我要一直吃那个钙的补充品，这样才对吗，洪医师？
除了钙补充品以外，生活是蛮需要注意的。生活上来讲的话，像是我们的一些食材的一些选择，像牛奶的部分是豆浆的钙大概是4倍左右，那豆腐也要选嫩豆腐跟硬的那种板豆腐，钙质大概10倍，硬的比较好，硬的比较好，硬的板豆腐大概是10倍的钙质的量。那只吃钙以外，我们也要注意，就是如果大家真的在补钙的时候，时间点也要对，不要想说我一餐一次补了超多钙进去，因为不会吸收。所以如果我一天吃一餐，然后我那一餐超级高钙，也没有用吗？没有用。其实我们它需要分段吸收吗？会建议，因为其实钙一次的一个吸收量上限其实是500毫克。对我们这种忙碌的人，其实挺麻烦的一件事哈。一次就吃够了就好了，走了，去上班就上班。对啊，但是我以为就是吃一个钙片，然后一天就这样子心安了，也不是这样子，也不是哦。会建议是分段嘛？所以你们开也会分开。而且要再注意的是，有很多人缺钙又缺铁又缺很多其他东西，一起吃的结果就是综合维他命吸收啊，一起吃会钙跟铁一起吃会不吸收，可是吸收率会变得好。我们现在都是这样一把一把配好了哈，一起这样吞。对啊，我也是早上就一锅这样下去，不能哦，要把它分开来吃。什么叫分开？就是隔一点不同的时间，那至少希望隔大概1-2小时，吸收效果会比较好一点。那这样不是每天看我们就在吞药了？对啊，就不时就一直在吞。那到底什么时候吃钙才是最正确的？这个有点复杂，因为钙又分为很多种钙，大家听过什么碳酸钙、醋酸钙、磷酸钙、那柠檬酸钙？我以为我们是健康节目，这是化学课是不是？是的，这跟化学有关系。那我们为什么提到这些钙，对不对？因为像是柠檬酸钙跟醋酸钙比较没有分时间，像碳酸钙这部分在饭后吃，它的吸收会有差，会比较好一些，因为的胃酸可以帮忙你吸收。的部分就是从食物补钙，天然食物来补钙，真的。所以其实现在对国健署啊，有一个六大口诀，他会先说，早晚一杯奶，那一杯奶呢，其实240cc， 所以你早晚一杯大概可以500毫克起跳，那距离我们的建议摄取量1000就可以比较近一点。对，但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不是每个人都适合喝牛奶。东方人的体质蛮容易有乳糖不耐的一个关系，对，像我就没办法喝很多奶，就有可能会拉肚子。我儿子也是乳糖不耐，低脂的会不会比较钙低一点？啊，不会，低脂跟全脂其实只有在脂肪的差别，其他营养素都一样，所以也一定都会乳糖不耐。不管你低脂或者是全脂，都乳糖不耐就是乳糖不耐，因为它就是含有乳糖。那乳糖不耐就是它的乳糖酶分泌量是比较少的。我们说这个营养师还是希望从自然里面补钙，那我们中医会怎么教大家补钙嘞？其实当然我们临床上还是鼓励大家用就是健康饮食的方式是最好的。那但是在中药方里面，其实像之前比较有名，很多人譬如说他们骨松啊会吃龟鹿二仙胶，因为他在医学上有做一些研究，譬如说有些长辈他就是常常觉得疲倦啊，或者是说他常就是也想要补钙，所以有些人他们在保健品的选择可能就是，或者是他们在做一些身体调理，可能就是有时候医生就会请帮他配像什么龟鹿二仙类似这样子。那其实像有些人他也，或者是有些长辈他想要做这种调理的话，有时候我们也会跟他说，你可以用一个药材叫做骨碎补，它的名字好开宗明义，它就是要补骨头的，对，叫骨碎补。那它其实对，其实像在骨折，一般骨折的人，我们有时候他如果说来中医调理的话，可能我们在药材里面就帮他准备这一些，或者说他今天有一些骨质疏松的情况下，在补钙，我们就请他说，你可以平常用这样子的茶饮来做补充，那帮助他这个钙质的吸收。但是我自己啊，在怀孕的时候啊，就是大家都叫我补钙的时候，我是没有在吃钙片的，我都是吃芝麻。可是很多人说好像会很胖，有一些迷思，对不对？是不是很营养？对，你有听过吗？好像也有听过，会上火，对，燥啊，或是干嘛的，有这样子吗？其实要看体质，我们其实不管任何的食疗都是要看体质，因为芝麻有它的好处，比如说钙，或者是像我们讲说色黑入肾嘛，那我们中医又讲说肾主骨，所以其实它本身对补钙是一个很好的食物的来源。但是有些体质，像我那一天遇到一个患者，他就是比较燥热体质，那他那天就有一次他回诊就问我说，我是不是这次药比较燥热？他就是耳朵这边，因为很多人台湾很多人他们有燥热，他就是会这边长了一个皮下囊肿，很像痘痘的东西，他就很痛。那我就跟他检视，我说，这次药还好，我们就跟他聊，就是他最近的饮食，他就是
只想说要补钙，他的芝麻的摄取量有点过多，后来就跟他调整说，你可能这个我们的这个摄取量可以做一点点调整，所以其实有时候补充的话，你要看你的体质。我看你这个准备了好多的中药材，而且还是什么牡蛎汤跟牡蛎汤，要不要介绍一下呢？好，其实就是说像我们刚刚有讲到很多这个钙质的补充，那如果说它现在中医调理的话，我们当然是依症状去给，那譬如说像临床上我们最常见是睡不好的人，其实很常用一个药材叫做柴胡龙骨牡蛎汤，它里面的药材有柴胡桂枝，那它是调和我们的阴阳，那最重要它里面其实你看它有牡蛎壳跟龙骨，这种东西它就是钙质的一个来源，对于很多睡不安稳或是无法入睡的人，柴胡龙骨牡蛎汤它是一个很好的选择。但是我们中医在调整睡眠的时候又会有不同的症型，像有些人他就是会容易多梦，他就是会觉得比较虚，那我们就会选择像桂枝龙骨牡蛎汤，它里面一样有龙骨牡蛎，可是它的整个配方就完全的不同，所以我们会依不同的症型再做不同的配方处置。这样在中医最常这个缺钙的表现是睡眠不好，还有一个就是像其实你会发现女生在接近40岁的时候啊，还有一个他们的金钱症候群也会变得比较明显，他可能跟他身体补充的钙质不够有关，所以你会发现这个族群的人他的金钱情绪起伏特别的大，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跟他说，你要注意钙质的补充，除了中医的调理以外，这个我们可能也要留意，或者是说他今天睡眠容易抽筋，或者是说他睡不安稳，我们就要提醒他这个钙质的补充是要留意的。好啦，不过专家的结论就是，其实如果我们能够补钙，从自然的食物里面补，这个应该是最好、最没有问题、最没有争议的了。那现在呢，我们的健康先上桌，教大家如何来健康补钙，健康补钙料理马上呈现给你。健康先上桌，高纤补钙高丽菜炒樱花虾，对。很好吃。其实樱花虾它的钙质含量非常多，100公克就有2850毫克的钙质。哇，那不错，很适合我们呢。那我可以整盘吃，但是我们不会一口气吃到100克的樱花虾啦。对，所以今天会搭配，它有点像是配，小配角的概念。那我们今天会是炒高丽菜。为什么要选高丽菜？其他菜不行吗？高丽菜其实它膳食纤维非常丰富啦。那再来就是它是十字花科蔬菜的其中一种。现在因为癌症患者真的非常多啊，我们要预防癌症这个部分，还有它对于整个消化道的保健来说，其实也是非常好的。高丽菜现在便宜，煮过又甜，对，又好吃。对，那其实跟这个虾米。樱花虾搭配在一起其实是非常好的。这看起来哇，食材超级简单的，就三样。对。好 ，OK， 其实就是简单料理，但是可以吃到它本身的一个营养素啦。那我问题，如果我就是100克的樱花虾，我就单纯炒它，然后配蒜，然后我就当做那种下酒小食吃的话，我是不是就这样补钙就更快？对，也是可以啦，也是可以。这样就100克是吧？没有，这样才10克。那100克真的很多。对啊，所以我不可能吃到100克，它当然是搭配的一个。放弃。对，好。那樱花虾我们先。你又放了爆香啊！对，因为我们把它炒出香味。你不是大蒜先下去？没有，我们先。但是樱花虾要留意，它炒久了会苦，所以我们等于是稍微炒一下，让它有这个香气出来，其实就可以把它先捞起来，捞起来，捞起来，把它捞起来，然后运用这个樱花虾的香气，然后跟蒜头还有高丽菜一起炒，然后到最后要起锅的时候，我们樱花虾再拌在一起，有香气了，有吗？有香气吗？樱花虾，好樱花虾，有，好，我们可能要先把它盛起来。它如果一起炒，留着一起炒会怎么样？会炒久了会苦。就必苦，只要它的酥脆跟香。大蒜，然后这个我也这边的油呢，其实就有一点虾油了。在里头就有那个味道，有那个香气，炼出来它的虾油啦，对，然后避它的苦，好香哦，然后再赶快上这个，哇，等一下，那可以，哇，好香，大蒜是不是也是好东西？好东西，好东西，但是我们多多好，先下应该是说大蒜哦，先下跟后下意思不一样。先下蒜的用意就是它可以提振食欲啦，让它整个香气。就像爆香的概念，那其实呢，大蒜里头的蒜素啊，它很怕热。如果你真的要吃到蒜素的好处，会建议是要起锅前再加。完全反过来，对，这样不是比较香？我们加一点水。哦，它油放好少，难怪是营养师。对，但是我就在加油。好，这样天然的，而且它有点像水炒式的概念。樱花虾还是不下去，还没。
我们等高丽菜软，最后再上樱花虾。哦，那如果我就是加上什么豆腐去蒸，然后配樱花虾，这也可以，是不是？对，但是豆腐可能就要选的是板豆腐，差不多可以把樱花虾加进来了。是煮到快收汁，所以你就把它加进来，这样子。嗯，应该是说我看觉得这个高丽菜已经比较软了。嗯。当然，有些人喜欢这个高丽菜再更软一点，那就会再加一点水，然后我们再让它焖更软一些。对，如果家中有长辈啊，牙口比较不好的，就可以再焖软一点。但大家现在的牙齿的状况应该都还不错，就是还是不加调味料，可以加一点点，因为其实樱花虾它就带有香气了。哎，那高丽菜的味道就出来了，真的也好香。差不多可以，没有想到这么简单的一个方式。我觉得顺序很重要，这个第一次学到，我也第一次学到，要先去用那个虾去爆香，然后虾还要捞出来，这样就会好吃。嗯，好，我们稍微调味一下就可以了。哦，你的调味好简单哦，就盐巴而已，跟我妈妈的那个做法完全不一样。把它稍微拌一拌就可以了，拌匀应该就可以了。哇，赞赞赞赞赞，好，好，稍微健康先上桌，上菜喽。健康先上桌，我们的高纤补钙高丽菜炒樱花虾，我真的是热腾腾，赶快吃一下。我觉得我很需要，我真的是，哎，我更需要。缺钙，缺钙，缺钙。多吃点。嗯，好香，而且它脆脆的。嗯，这跟我们平常没有注重顺序弄的樱花虾完全不一样。它那樱花虾炸的皮脆脆，以前我们都煮的软软的，对，没有味道，就没有觉得很好吃。就是樱花虾先下。它香气出来了，对，它整个香气是出来的，超好吃，口感超好。上你的节目除了健康以外，还怎么做菜？真的很赞。这样子的一个补钙，其实对病人，如果真的生病的人来讲，应该也很好入口吧？因为对于大家来讲的话，就是蔬菜的纤维素也有了，那同时又有一些钙质的补充。那提醒大家，就是另外一道菜就要记得准备蛋白质了。那因为我们除了骨质以外，肌肉跟骨质是两个好兄弟。所以骨质不好，肌肉不好，肌肉不好，骨质也会不好。蒜头是最后加，其实你是最建议的。因为你这样可以吃到这个蒜素，大蒜里面的营养素，就是植化素的成分。嗯，所以补钙，我们除了樱花虾，你也建议大家可以再加豆腐、豆干都 OK， 但是豆腐呢，最好是可以选板豆腐。好，我们知道怎么样正确的来补钙，食补之外呢，其实日常有很多的小习惯，也让我们可以顺利的补钙哦。赶快来告诉你哦！看到了专家的补钙妙方，我现在佩仪姐拿了她的秘密武器要来尬一下了，这是什么东西？看起来是芝麻吧？对，你很聪明。对呀，我补钙的好方法哈，就是这个用吃的，然后最主要是要方便简单。然后我的补钙的方法就是这个八倍系，你只要记得喝就好了，就像你这样喝就好了。我超需要补钙的，对对对，很好喝哎，而且我觉得它很不错，没有卡喉的那种感觉。对，其实这个芝麻素跟我以前吃的真的不太一样。以前呢，我去吃就会卡喉咙，因为它这个哈磨得很细，分子很小，然后很好吸收。然后呢，最主要我喜欢它的一点，它你会不会觉得它没有油耗味？我觉得它没有，而且它很好，就是吞下去。对，因为一般来讲会有一点渣渣，对，然后会有点想咳嗽。对对，然后每次吃完以后，那个牙齿上面通通都是那个黑的，我都要再另外用那个水这样喝，那个漱口，然后我就光吃这些，我就已经吃饱。那我这样有吗？没有，没有，你要漂白。还好。这个芝麻籽就是它纯粹，它很单纯，我很喜欢它，就是很单纯，它没有添加任何的添加物，它就只有黑芝麻。那它为什么跟别人不一样？是因为它特别细还是怎样？对，它特别的细，分子很小啊。然后我为什么会很安心的使用？因为它们有自主检验，所以我可以很安心的使用。其实它这个哈，你看这个上盖，它是那种日式哈，很高档的。就高质感的上盖，它就拉开来不会有时候刮到手，有些时候刮到很不方便。如果是这样子搬开的话，其实蛮麻烦。对，我每天泡奶粉，我最讨厌的就是那样子，然后还要压回去，而且容易受潮。对。然后呢，它就是这里面都有一个汤匙，让你定匙定量，就是它有一个设计，这个上面有一个抚平的，你就直接哈这样挖了以后呢，你就这样哈贴下去以后，你看。
你还要啊？好吃啊！你那么缺钙啊？它有加糖吗？它怎么有一点微微的甜味？它就是纯粹就是芝麻的味道啊，很好吃哎。对，然后它这个为什么我会选它？是你要吃，要不要整桶拿去吃？好啊，那你放我这里好了。最主要哈，其实我喜欢它的原因是因为我会选择这一家的话，是因为它的芝麻哈，全部都是挑选最好的、最新鲜的芝麻，因为它是低温保鲜。然后用那个，就是他用水洗过，然后再脱水去除杂质以后呢，就是再用那个电脑全程的这样翻滚啊、炒啊，所以就不会有苦涩跟那个焦的味道，还有不容易上火。以前我会觉得说，哎，到现场去买，那我现场磨，哦，这个就是新鲜的。其实后来我接触了这家才知道说，原来是我们要选最好的芝麻，然后再加上低温它保鲜，你才能够吃到真的好的钙。我怎么吃？我就是每天这个面。你是不是需要来示范？来，我还给你一下。当然，当然，宝贝借我抱一下。对，等一下我可以那个。对，我们再试一下。它搅拌很方便，就是定时定量，它就这样拉起来，就这样哈，一瓢。我大概每天喝大概差不多，我每一次啦，大概2匙到3匙。我觉得就是像你讲，我觉得我既然吃对嘞，我不是一次吃很多的量。那我是早晚，对对对对，就让凉吃，哎呀，很快要搅拌完就可以喝了，哦，很好入口，对不对？它其实也真的不用搅拌，然后直接干吞。我觉得干吞这个是最困难的，因为我真的算是吃芝麻粉的达人。我从那个怀孕的时候，我朋友们几乎都送我芝麻粉，嗯，所以我有吃过各种的口感的芝麻粉，它算是我觉得最好吞的，因为如果你没有喝水。太粗的，你真的会干不掉，而且很干，嗯，真的很可怕。你看妹妹，你才讲几句话，我已经搅拌完了。哎，真的，它其实可以搅得很匀哎。还有我的吃法呢，其实有人说啊，可能芝麻很单调，嗯，我就用豆浆啦或牛奶。有的时候想喝热，天气冷，我就想喝热的也可以。嗯，然后想吃冰的，我就加在那个冰淇淋里面。然后说 yogurt 也可以，对。然后或者是说沙拉。哦，平常我有时候做早点的时候，那个荷包蛋，荷包蛋上面也撒一点，或吐司上面也撒一点，就是我无时无刻我都带着，就是吃这个芝麻，我就用各种不同的方式，全部都可以入味，这样就比较不会腻，对不对？除了不会腻以外，我随时都在补钙，好的钙，它好匀，很匀啊，对，就不像以前外面卖的就是一坨一坨的。嗯，芝麻应该真的是补钙的好帮手吧？像这样子，佩姐应该就够了吧？它补成这样子。我们刚刚其实讲啊，一天其实要有1000毫克的钙摄取量，嗯。那其实国人目前啦，只吃到大概500到600。那我刚刚有稍微看一下，它一匙的这个芝麻粉啊是4.5克，然后可以提供77毫克的钙质。所以如果你早晚各3匙，基本上呢，大概刚刚算了一下，大概可以补到482毫克的钙。嗯，所以其实再加上你平常饮食的钙，距离1000就非常的近。哎，我怎么吃就没有油耗味？为什么一般人会有油耗味啊？不懂哎。刚刚佩瑜姐其实有讲到一个关键，就是原料的新鲜度。嗯，那其实呢，这个。我刚刚有稍微看一下，他们都有自主的检验嘛。对。那他其实在网站上是可以查到这个酸价的，的数值。酸价是什么？酸价其实它就是用来衡量这个油品的一个新鲜度的一个指标。嗯。那我们台湾呢，其实对于这个酸价的标准呢，是国家标准是定在4啦。那他们的酸价检验出来是2.5。那酸价的数值越低，表示油品越新鲜。哦，原来是这样子。所以你吃起来。其实我们刚刚喝完都没有油耗味，好新鲜哦！对，就是很纯的芝麻香气，满满的。我晚上的钙质都补充完了，一整桶不好喝，我根本喝不下去。真的要喝那么多的话，不好喝真的是没有办法。对，那适合哪一些人来喝啊？那其实芝麻呢，非常适合全年龄的。因为呢，我们刚刚有说它钙质其实非常丰富嘛，哈，那其实100克的一个钙啊，他们家的这个芝麻粉啊，算过哈，它100克的钙含量，其实相较于这个牛奶来说呢，其实高出17倍的高钙，钙质的含量哦，跟牛奶相比，那就很适合这种成长发育中的小孩啊、儿童啊，那或者是怀孕孕期的妈妈。还有产后的妈妈，对，很重要。对，如果现在没有补钙的话，我容易抽筋，而且会一孕傻3年。原来是因为缺钙的关系，所以要补。还有更年期的妇女以及银发族，所
所以你几乎全年龄都需要。你不要，所以买一瓶全家可以喝啊，就很省，全买一瓶就可以。像我们有时候好朋友一起去爬山啊，你这时候就看得出来谁身体好，谁身体不好。身体不好就觉得哦，我回家要好好的去补充。补充一下，因为其实现在素食者真的非常的多哦，吃素的对，没错。因为像我刚刚虽然煮这个高丽菜啊、樱花虾，那如果对于素食者真的他就比较没有办法透过樱花虾来补钙，那黑芝麻粉就是一个很好的补钙。吃荤的跟吃素的芝麻都很重要哦，对，还有乳糖不耐的也非常的适合。对，好啦，佩仪姐不藏私，拿了两个小点，我通通都吃光光了。看到了芝麻，我就想到了我美好的回忆，就是我在怀孕的时候吃了很多，现在呢产后虽然没有吃那么多，变笨了，但是今天又重回了我要吃芝麻的这个动力，我希望能够变聪明。那我刚刚吃到我觉得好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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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我过去想到不一样，所以算是有一点破除我的迷思。因为只要吃芝麻我就会觉得好像就是牙齿会黑黑的，然后很难吞，要喝水。可是其实看产品，对不对？对，还有我们在吃这个牌子的芝麻哦，像我以前吃很多，它会嘴巴会破掉，嘴角都会破，然后就很难看。然后可是吃这个就它就不会上，因为它是用电脑这样烘焙，然后不会上火。哎，所以其实真的制程很重要，因为我们现在就想要问啦，就是说到了芝麻，大家知道是补钙的圣品，可是很多人不敢吃的原因，就是因为有三大怕。就是刚刚有讲到啦，怕燥、怕上火，然后怕燥热，还有呢怕卡喉，就是我刚刚想到的那样，就有点吞不下去。然后还有就是怕油腻，就听说芝麻的是热量很高这样子，那到底这是迷思还是真的是我们要特别小心酌量呢？因为其实芝麻它在我们六大类食物里面，它是归在油脂及坚果种子类，它是种子。对，那的确呢，如果是一般的芝麻粉啦，它没有去做特殊的处理的话呢，它的确可能吃过多，可能真的会造成肥胖。所以就像刚刚主持人讲的，制程很重要哦，原来还是要挑选一下。对，那再来就是卡喉的部分呢，其实细致度啊，那挑选这个越细的，像我们刚刚喝了，其实都没有尿尿、啊、完全没有卡喉。那刚刚这个佩仪姐有讲说啊，这个东西是不会上火的，其实。难道是有会上火的芝麻跟不会上火的芝麻吗？这个迷思到底是怎么样？有人说很燥热，中医师解答吧。其实主要是这样子，因为其实有时候我们食物也要看它的来源，好，还有就是说它的制程，可能它也会影响，或者还有你的摄取量，还有其实燥热，其实说真的，我们常常临床上本来就会很容易遇到，台湾人很多燥热体质，所以有可能像我就燥热，我就燥热，燥热就是怕热就对了。它的燥热可能是他吃，譬如说他常吃烤炸的东西，然后容易嘴巴破，或者容易便秘，这就是所谓的燥热体质。所以有时候可能他在食物摄取，或者是他自己最近都常熬夜，有时候这些东西都会有相关性。所以这个我们也是要多考量，就不能怪芝麻啦。是，就是说，其实很多的燥热问题，其实我们还是要评估，或者是像台湾很多人，他就喝手摇饮，他水分补充不够，所以这个也有可能会导致他比较容易有燥热的体质。但是我们内服外用啊，这个中医师也可以教我们，就是除了吃东西以外，有没有什么我们平常可以边看电视边按的这些保健呢？其实就是我们讲说，其实它跟钙质的补充，那跟我们筋骨有关嘛。那我们跟大家教两个穴道，是跟我们譬如说容易抽筋，或者是你筋骨比较不好，想要做保养的穴道。我们有两个穴道，第一个是我们讲的脚底的涌泉穴，因为我们讲说色黑补肾嘛，所以其实这个涌泉穴呢，它在我们二三指下来，然后脚掌上三分之一的地方。好，这个涌泉穴它就是补肾气，我们讲说肾主骨，所以你今天想要调整你的骨质，或者是说你今天想要做身体筋骨的调理，涌泉穴是非常好的穴道，或者是你今天在看电视的时候，你就脚放在那个就是桌脚的地方，这样就可以按摩到，就很简单，对，就不用自己这么辛苦的按。然后还有一个穴道，就像左脚、右脚，两只脚都是都可以，两只脚我们可以两边轮流按。对，那另外一个穴道就是说，像有些人常常容易抽筋，或者是说他常常在运动，常常会脚酸痛，我们这边小腿旁边有个阳陵泉，是我们很常用的穴道。阳陵泉呢，在我们这个凹窝下两寸，就是三只手指头的这个地方。就是最凹的地方，对，往下三根手指头，这个就是我们的阳陵泉穴。那譬如说，像我们它是我们胆经的穴道，所以像很多人他有一些筋骨的问题，或者是酸痛的问题，今天阳陵泉是我们非常常使用针灸保养的穴道。哦，很不错，我们学到了两个很重要的穴道，就是我们的就是主肾的这个脚底板。
底下的中间的，还有我们的这个叫做阳陵穴，阳陵泉，阳陵泉，对，在我们凹的地方，然后往下三寸，对，哎，两寸三指，两寸三指，对对对。好，如果还不确定的话，我们再回放一下，再帮我们增加一下点阅率，再重新看一下。那今天呢，告诉大家了很多这个补钙的妙方，补钙的重要性啦，其实真的是国民运动。如果你爱你的家人的话，真的要正视缺钙这个问题，而且不但有可能会变笨，甚至你心情会不好，情绪不好，那更有可能严重的话，你可能是会影响生命安全，有心血管疾病的。所以呢，今天的健康关键字是什么呢？洪医生，30这个数字，30是什么重要呢？我们大家前面讲到补钙这件事情是全年龄层都需要做的事情，可是30很重要的事情是，尤其是骨质，在30岁之前能够一直增加骨质的成长，你的骨质30岁就来到了高峰，30岁以后就要保骨了。所以在30岁以前尽量让自己骨质成长到更大的量，让自己在30岁以后有比较多的本钱。那30岁以后我们就要开始去护住它，不要想说30岁以后就没事咯，因为这时候你不补充流失会更多。所以大家有两件事情都需要注意，我们补钙的这件事情以外，千万要记得搭配运动，因为我们要把钙质给补进去骨头需要的地方，我们身体怎么决定的呢？你动到哪里它补到哪里啊。所以如果你都不动，哎，你的钙质就会直接流失掉了，他就不知道他应该要留下来，或者他就不知道他要跑到哪里，他就觉得好像这个家不需要我，那我就跟你说拜拜。可是如果你一直动到这里，他需求感好高，对，他高需求，好吧，所以你动到这里的时候，他就说啊，我这边髋骨需要钙，他就把钙注下来，注到髋骨。如果你这边有一直活动拿东西，那它就会补到我们的手的骨骼里面，所以补钙也要记得多多运动，动哪里补哪边。好，可是应该就是我们就怕说，就是如果这个年轻人动，那这当然是没有问题啊。如果是老人家动，你也要跟他特别的注意一下，对不对？我们的原则很简单，就是以前都说运动到心跳130，现在新的美国运动医学会的标准建议是大家有喘就可以了。那喘到什么程度呢？可以讲话不能唱歌，依照个人的体能来决定，没有一定要什么程度，心跳不一定要130，可以讲话不能唱歌这个程度。啊，欸，可是我有认识有那个助步器的阿公啊，他走一走，大概从这边走到医生那个地方就已经很喘了。那这样我每天走一趟，这也算运动吗？都算，对于他的心跳来讲，我们只要觉得有一点点喘的状况，就算是有效果了。所以他甚至可以扶着原地踏步都没有关系，而且运动医学会甚至也把30分钟这句话给拆开了，他认为可以分期付款啊，所以运动可以分期付款，可以是有还款才是最重要，不一定要一次还完，3次10分钟效果也是很好的。哎，这样也不错哎。那是不是跟补钙一样？我们不要合起来，我们其实可以拆开，确保都补进去了。哦，所以建议大家什么时候来补钙会比较适合，早中晚吗还是怎样？其实可以早晚，那你中午的时候其实也可以摄取一些我们刚刚讲的钙丰富的食物，我们刚刚有运用樱花虾，那其实小鱼干的钙含量也很丰富，还有板豆腐啊等等这些。哦，所以这三样是你特别提出来叫做补钙三大天王就是了。还有黑芝麻哦，还有黑芝麻，吃素的人，对对，因为樱花虾吃素也不能吃，然后小鱼干吃素也不能吃，哦，对啊，然后但是又不要怕燥的话，这个东西可能要特别的再选择一下，对，选芝麻的时候要特别注意一下。好，最后我们中医师来给大家提醒啦，对不对？我们说这个不管说芝麻啦，或者是对于睡眠很重要的这些缺钙的人，你要怎么样跟他提醒呢？我们会建议就是说，其实在饮食的摄取中，其实你要先留意到你身体的症状。那如果说你有我们今天提到的这些警讯的话，其实不是只有说哦，我好像有抽筋这些状况，可能你情绪啊什么这些东西，你就要留意到我是不是要多摄取这种补钙的一些食物，然后让我们的那个身心状况，尤其是女生这种金钱症候群，老公也会比较幸福，那大家也比较开心。好啦，所以今天的健康关键字是30。我们洪医生特别跟大家讲说，30岁之后你要特别的注意存股本。
那存股本最好的方式就是从日常的食品当中来摄取。可是如果你担心说我现在在减肥，或甚至是我吃素，我就吃不了那么多东西的话，那建议就是要慎选像是天然的芝麻粉，这个就是非常好的一个考量，对不对？但是要注意哦，如果太燥的话可能反而会伤害，所以要注意一下它的相关制程。那今天呢，教大家有补骨本的方法，补钙的方法。缺钙的人是谁？所有人，国民运动。麻烦你不要加入这样子的风向，不要加入这样的国民运动，我们一起当这个好美好人生，鼓励人生。本节目由福尔耳温枪冠名赞助播出。